万岁，大家平安，欢迎收看《原观点部落进行式》，我是比穗马少。现在全国有9万多人口的泰雅族，依照官方的认证统计，大约可以分6大方言。而我现在所在的地方是在南投仁爱乡的麻辣部落，就是梅园部落。如果我们去检视整个国家在推动足以附赠、足以教师、足以教材的政策当中，这个部落却遇到传承的困境了。而今天我们来到麻辣梅园部落，要拜访的是两位族人，一位是高龄80岁还在族语教室里面教族语的妈妈吉洛，另外一位是他的儿子瓦利斯大哥。我们来跟他们聊聊，请教一下麻辣部落所面临的语言传承的问题。梅园部落位于北港溪中游，被山所环绕，由于历史迁徙及环境因素，让梅园部落的泰雅巴拉语言使用人口越来越稀少。瓦利斯 Zero 是部落中生代，对于巴拉语言逐渐边缘化感到忧心。针对我们巴拉部落很特殊的语言习惯，由7个不同的部落在集团移住之后，百年下来我们就是发展出很特殊的语言习惯。那这个语言习惯呢，有别于我们被归并成的族里语系，那也跟我一般白案讲的国教语系不一样。那20多年下来，因为是国教语系跟族里语系并不能完整代表梅园这个部落巴拉部落，所以20年下来呢，我们并没有培养出一个通过这个族语认证然后成为族语老师的孩子，一个都没有。目前泰雅语认证考试分为6类语言别，南投梅园部落的巴拉语言被归类在宜兰自奥利泰雅语，但仍与在地巴拉语言有极大的差别。高龄80岁的耆老基老是瓦利斯 Zero 的父亲，在文件站教族语，白板上写着泰雅族各语言别的词汇对照，但是特别着重在梅园的巴拉语言。在这里学习的不仅是耆老，也有中生代的族人。目前的窘困就是这里，每次去考母语认证的时候，几乎我们梅园部落的学生，尤其是巴拉的孩子学生，几乎都全军覆没，都不及格，这是目前的窘困。梅园部落由7个部落组成，小小一块地区，在日治时期汇集斯乌里、泽乌里及斯高里泰雅族语言，百年下来融合成特别属于梅园的巴拉语言。以前老人家在的时候，我是长听他们讲的话，就是那个族里啊，然后现在的话。都在用的，当然不一样的话都在一起用的，现在没有完全说讲我们自己的话了。那个以前不太一样的话，他们都年轻人都不会用了，都好像都一样的话在用了。我讲母语他们也笑啊，那些孩子的，我说妈妈阿祖你这在讲什么，这怎么他们还要问啊。因为从小都是他的爸爸妈妈都是用国语讲的嘛，他们的阿公阿妈都是用国语讲，他们都跟母语讲话的，他们听不懂。也在文件站上课，高龄已经91岁的耆老瓦萨纳卜，过去曾是学校的族语老师，希望当年教族语缺乏教材的困境能早点改善。我看那个课本里面有的一样的，有的。不一样，所以对，就是我教的是我们梅园的话了，那个国本里面是不一样的，我不要的，我要背那个我们梅园的话。梅园的话是什么的？巴拉的。课本的是？课本就是苗栗还有那个台中县的，那个国本出来了。那个时候我们梅园话少，很少，我那边都是咱们的话。我在那个学校教的是那个用我们梅园的，
如果他们的话是不一样的地方哈，就是我要变我们妹的妹的。这边有七个不同部落的老人家耆老，每天在这边用餐活动，他们事实上在这里生活一辈子，被生活一辈子，所以你会发现，如果透过对他们的访谈跟一些采集，会发现说他们讲的话呢，哦，跟毛利的族理系统，跟比如说像桃园也好了，乌来也好了，哦，坚持那边也好的呼叫系统不一样。我们的老人家跟他们老人家真的没有办法去流畅对话，这是个严重的问题。最老的人了。爸，那是你爸，那是我妈妈。对，他是我目前这个我们格贡系统的最老的一位老人家了。健步如飞啊，他健步如飞。好。妈妈还有瓦利斯大哥，其实我们刚刚已经在部落的文件站跟很多的老人家来请教这个族语，我们发现其实在噶浪麻辣这个地方其实语言差异是非常大的，哦，那我想这个原因大家都很好奇，先请我们的妈妈先来帮我们解释一下好不好，为什么会有这种状况。好，因为我们这个阿浪麻辣这个面部落是一个多元化的一个这个族群授权在一起变成一个梅远部落，是当然在语言上都有差异，是也有十个语系的，也有十五里语系的，是也有十五里语系的，是我记得到目前为止我们今天梅远部落的今天大家在讲的这个语言都是属于大部分都是属于这十五里语系的语言，那我们这个十五里的语系跟这个十五里的语系已经慢慢已经没有人在讲了，可能是剩下到我这里还有讲一些我们十五里的语系的这个话。为什么会变成梅远的部落？虽然是以扎乌里语系为主的，取名为梅远部落，是经过我们马阿拉，我们扎乌里语系的跟南澳的这个马阿拉啊语系是一样的扎乌里，但是来到这里了以后，我们原来这里是差不多是在一九十一二年的时候就来这里了。是。那个时候来的时候是我们是集中在这里，这四个地方，我们都集中在那个地方。但是被日本统治了以后，就来这里集中在一起。但是当时是我讲我扎乌里的话，他讲到十五里的话，是，十五里是讲到十五里的话，一直到光复了以后，这个话就等于统一了，都是讲十五里的话比较多。是，我们十五里跟十五里跟扎乌里的话就消失掉了，所以这张图表是不是可以，妈妈可以帮我们解释一下这个，有蓝色的线、黄色的线、橘色的线、白色的线，都是来自不同的地方、不同的语系共同迁移到阿浪巴阿拉的意思，对不对？我们从这里讲，这非这个灰森林场开始来讲，对，即使当然我们是从这个我们台湾族的这个。发源地就是瑞眼，对，丙什么干，大家从那边在斯巴亚那边分散掉的。好，当然，我们这个梅眼群的是陆陆续续迁徙到南下，不是一起迁徙的。是，所以我们这个像这个马雷巴，它是十五里语系，啊。像这个黄色这个啊，是他们是十五里语系的，是马来巴是立行的，对，立行的是十五里，这个马格里苏是
肉眼的是物理，但是现在这个马来宝跟这个肉眼呢都是生物的，现在我们是物理的都能理解啊。然后这个红色的对哈，这两个马格夏，它是属于哪里，它的真正的祖先是马来巴啊，立行跟这个翠卵的中间有一个很深的一个那个山沟啊，是那个叫人家叫马里矿，有没有？新竹桃园很多是马里矿，就是骨量也细的，是红色的这个部分。他们是石物理，石物理啊，这个石物理，这石拉毛跟石拉毛跟这个那个下属石物理，就是。他们是从那个马里矿的，跟桃园新竹的马里矿，他们是一个，他们是分开的。对，这色拉毛是，他们是，也是色布的。他们是跟着这个，我们大同乡的，一起迁徙到桃园、新竹、黄山、梨山，所以。他们来梅园，这萨拉毛即使依我老人家讲的，真正的先到梅园这个领域的是萨拉毛先到的。那个时候我们住在哪里？我的家族是住在这个对面。现在是中原的领域啊。我们被日本人赶走嘛。把我们集中在这里。所以才集中在这边。我们现在住在那边。所以这个。还有一个蓝色的，这个蓝色的这个哈，就是我们这个在屋里的这个哈，在屋里的，这个在屋里，我们在屋里是这个嘛，马格旺北巴吉白段，我们就是在屋里的，跟我们南澳的语系是一样，在屋里，好，我们也是从那边下来的。因为刚才我也跟你们讲过，我们梅园这个部落的形成不是像桃园新竹那一种，就集体的迁徙，然后分开，找自己适合的地方就居住。我们梅园不是，我们是陆续迁徙的，然后集中在这里，所以我们的语言，那三个语系的家族，到了光复以前。左右开始，我们的语系就变成了以萨乌里的语系作为我们梅园的这个语言。是，但是有点问题哦。我们这是乌里跟别的是乌里，像台中县是乌里，我们的语言都几乎都不一样，很少一样。是。是。瓦利斯大哥手上其实拿着一个集团遗著的一个图表哈。刚刚妈妈一直在强调说，这个部落的以前的组合是陆续迁来这个地方，有一个集中管理。这个是不是跟日本人当初的集团遗著有很大的关系，才会造成今天的族群上面的语言其实差异性其实颇大？就我这边有一张图表哈，这是我后来自己发现，就是因为梅园有七个不同的聚落。从画面上看到的，就是像阿当夏，还有是拉毛，马格里属，北巴吉，北段，马格贡，一直到马雷巴，你会发现两边是孤立的，把中间的植物你都把它包起来了。对。那在经过五六代之后，一直通婚啊，就等于说是我们这边整个资源共享、共同生活情况之下，然后我们语言发展，这100年之后，我们的语言发展是很特殊的发音的习惯模式。所以，不同语言方式的族群在一起的时候呢，我认为梅园是一个很好研究的一个对象，因为我们发展出来的，中间的过程里面有所谓的被同化，有所谓的就是互相混用，但最重要的是100年之后，我们就发展出自己特殊的语言习惯。是，这是很重要的，这是我今天的特别想要谈的一个问题。是。那传承上来讲的话，我们就很辛苦。因为看到这样的问题，我希望说能够把这个问题凸显出来，然后我们确实把这个事情
把它理清楚，然后我们希望说能够为梅园部落未来语言的发展、族语发展跟传承上面能够开一扇门。上及柜子里堆叠了各式泰雅族语言教材，这里是祈祷基佬超过20年来研究族语，并且一字一句用族语拼音写下梅园部落巴拉语言，如同宝藏般的书房。因为我都有分，这 A 就是 A B 就是 B， 我都这样子分的，所以分得很清楚。这个我的手稿太多了，记不起来。祈祷基佬坚持手写编制巴拉语言，是因为他想区分出梅园部落有不同于其他泰雅语特有的喉塞音。十五里，台中县那一列的苗栗的，还有塞克里克桃园新竹，他们讲水是下下 ，S Y A 下，只有我们梅园是喉塞音又出来了，下，我们讲下。一定有喉塞音，我们没有是一定前面一个喉塞音嘛，一个哦，一个逗点嘛，一个点，然后再 S Y A 下，全部的泰雅族水叫下，没有哦，只有面有哦，你所以跟人家不认识在这里，所以我们的小孩子去考试讲水，人家讲下，我们面的加一个哦。完了，不对啊。祈祷基佬不仅是比对出梅园部落与其他泰雅语发音的不同，他也记录并且写下巴拉语言的独特。我们梅园是讲刷利沙古，抱歉，原谅。乌嘎妈咪哈尼，这里没有。哪那瓦亚吃有面，对，有没有一样？完全不一样。小而简单的书房内堆叠了不计其数的书籍，祈祷基佬一页一页的翻书对比，在手写巴拉语言正确的族语拼音，也整理出一本专属于阿浪巴拉的词汇书。我们不会讲说是啊，台儿族了什么什么什么的字典不写，我就写阿浪巴拉，就是梅园部落，生活使用族语词汇，哦，我这个整理了，我差不多花了3个月。我一个人，没有人帮我啊。所以，面这个部落真的真的要编一本书，是真的是很累啊。为了传承巴拉族语，每个礼拜四，梅园部落的互助国小都会看到小朋友称呼阿公老师的祈祷基佬身影，深入校园教导1到6年级学生泰雅族语。那努，那努古尼问是，你要吃什么？在这间文化教室里上课的，就是与祈祷基佬学习泰雅族语的国小6年级学生们。3位学生却有2种泰雅族语言，2位是学习塞考利克语言，1位是梅园巴拉语言。应变上课的内容，祈祷基佬不仅参考教育部所发的泰雅族奥利教科书，也有祈祷基佬亲自手写的教材，两者搭配下，让学生可以区分出各泰雅族语言。跟着老师念哈，大哈又哈。互助国小很鼓励学生取得原住民族语言初级族语认证，但这对于梅园部落的学生来说却碰到了瓶颈。几
欢自己的族语吗？没有很喜欢，很难啊。然后考母语认证的时候又不是我们的语言。有考过一次？没考过。考什么的？泽奥利。嗯，没考过。看不懂？就是听不懂啊，然后看图的时候就不会念了。所以到目前为止，政府实施了这个族语教学了以后，因为我们这个梅眼社群的这个方言呢，在族语认证的时候，我们没有人命题，所以我们这个年轻人啦，或者国小的学生啦，哈，还有我们年轻人，怎么样去考都考不上。就是因为我们没有这个语系。令人忧心的是，目前梅园部落还没有任何一位族人通过族语师资考试，就连互助国小的学生也遇到了同样的困境。目前学校的小朋友有两种语系，一个是泰雅语系里头的泽奥利，那另外一个是赛德克里面的德鲁古语系。那我们的泽奥利的老师呢，目前师资是非常的缺乏。因为他们通过那个高级认证的人非常的少，所以目前是由刘长老来上课。那另外一个问题碰到的是，我们学校通过原住民族语认证的人数非常的应该是说没有。目前为止，我们通过初级的梅园的泰雅的泽奥利的人数是没有的，所以是我们学校在原住民语系当中，我们在教学上碰到的问题。耆老耆老教导的是梅园部落拔蜡语言，但在原住民族语认证考试，学生们却只能选与自己语言相近但却不一样的泽奥利泰雅语，不仅容易让学生混淆，也容易遗忘梅园拔蜡的语言系统。希望我们政府哈，对于我们这个梅园这个方言的这个，我们自己的这个方言的这个族语哈，我想能够在找物理的命题这一区块哈，能够也加入到我们这个梅园的语系里去，不然的话我们永远就没有机会有个新的老师出来。耆老耆老开玩笑说自己是拖着老骨头来教学生上课，但想到除了自己，目前还没有人可以接力传承，耆老耆老坚持到校，也呼吁外界可以重视到梅园部落拔蜡语言，让梅园部落的族人不再被族语认证边缘化。其实我们知道妈妈后来因为看到这个现象，也自己编了一个教材。好，那依照我们现在政府所归类的泰雅族的语系大概有分六个，那据我这边了解，其实你们现在所讲的这个语言，其实被归列是跟宜兰的欧里的语言是一样的，可是这20年来似乎在这个部落里面没有人考得上族语认证。那我不知道这个讯息是不是你们部落经过了统计，那原因为什么会这样子呢？瓦利斯大哥，其实20年下来啊，大概二十年前开始，我大概就有关注到部落这个问题。那也因为我去成长过程里面，我大概10岁就离开部落了，当然文化上并没有断，我常回来。那我在外面看到很多打样的一些不同的部落，他们讲话的方式跟我不一样，他们都认为说，我不是打样。哦，有这样子，你有曾经有被质疑过？对，我到复兴，我到尖石，我到乌来，他们讲是乌来的话，那我到苗栗去，然后那个太安乡的地方去，他们讲的是乌里，跟我们是完全不一样的。所以当时大概应该是20年前吧，我父亲开始手写一些手稿，当时，写到现在身上量蛮大的，蛮大的一个量。那后来惊觉到。我要惊觉一个事实，就是说20年下来，从族语复证的政策执行到现在为止，整个部落几百户的人口，几百个人口，目前为止，除了我父亲跟部落有一个马雷巴的耆老那个叫斯多高，他们是经过荐举的关系成为合格的一个族语老师之外，是20年来没有培养出一个经过族语认证
合格成为主语老师的一个任何一个人，一个都没有。那我就意识到，主语负责已经执行了20年左右的时间了。那别的部落大概已经成长到了一个相当程度了。我们还在山外山、山后山，然后呢，这一步怎么踏出去，我们都不知道。那换句话说，很黄金的时间里面，那绵延部落就已经错过了。那我们要怎么样去追赶人家？我思考这个问题，我发现，与其如此哦，因为我这个表上，我有特别列注，就是绵延的，比如说像我们泰雅族有分有 Q 跟没有 Q 的嘛，有 Q 的是过量，没有 Q 到植物里嘛，对不对？比较大，大概分两个不同的系统。但是呢，大家都是这样说，对，但是实际上，大认知是这样子，但是呢，没有利用语言习惯在红框里面。没有的语料里，平常使用的语料呢，大概70-80%以上都使用是 Gudiak 的，但是没有 Q 的发音，没有 Q 的发音。但是呢，我们被编列在族里的语系里面，但是目前像以那个泰安乡为主的族里语系的那个部落来讲的话，我们的老人家几乎没有办法跟他们老人家流畅的去沟通，没有办法，但是呢，我们这边的人到 Gudiak 的部落里面，我们也觉得卡卡的，但事实上，我们部落里面的人呢，比如说60-70岁以上，包含我了啊，我们都能够部落，我们都能够使用我们部落的语言，很流畅的去沟通，全程族语。但是我们讲的话，别人听不懂。或者说，100年下来，我们发展出自己习惯出来的。发展出我们自己习惯出来的。是，如果我们简单，用区域来分好了，用区来分，可能观众会更理解。也就是说，现在梅园部落使用的这个语系，其实跟宜兰县的南澳乡，包括东澳、碧后，好这几个部落，其实是有五塔，一半二分之一的五塔，其实语言应该是一样的。因为就迁移的历史来说，麻辣的这边的族人，他迁徙就直接迁到宜兰那个地方。可是现在我们的族语的认证的资料跟内容考卷，几乎都是以宜兰这个区块来进行考题，对不对？是。可是当我们回到迁移历史的时候，再来检视族语认证的族语师资的培养的时候，你就会发现马阿拉这边没有办法用宜兰这群人的考试的一些内容来获得族语认证的师资。妈妈，这个是不是你看到的问题？而且你认为必须要有教材的，属于这边当地的教材的原因？因为现在的年轻人没有受过依然在物理的这语系的语言都没有教过。因为我在教学生的时候都是教我们现在没有的口音，就是物理的口音。但是偏偏我们的没有的纳入到在物理的，不然就是苗栗的是物理，那苗栗是物理跟没有的是物理完全不一样，几乎一半以上都不一样。当然我们这个面的学生就可以了，因为我们命题的没有我们面的这个语系啊，所以我们是很可悲的在这里。你当初的教材是怎么写啊？你自己去凭你自己的印象，然后你大概几岁的时候开始投入这个族语的麻辣语言的这个研究？那研究出来的这个结果发现是什么样的状态？但是有我那个机会，刚好是我们政府推展这个族语啊，那时候九阶教材是吗？做教材是透过我们基督长老教会林延道牧师，是，他一定要找一个，他知道梅眼部落是找你语系的，所以他来，他是牧师嘛，透过我们的宗会。就邀请我一起编这个早里的语序，所以我们早里的那个书啊，很特别哦，也有苗栗书里的，也有我们人现在的口音哦，还有宜兰的口音，是三种配在一起，我讲的话苗栗的听不懂，我们苗栗的我也听不懂。就变成这样，所以我们考试就学生就永远就是20年的每一个人能考上。所以你自己得编自己的教材，教这边的。然后呢，我自己从那时候开始，我做了这个
这个九年这个九节的这个教材了以后，我再来发觉到，哎，我自己梅园的原来的语序完全消失，我就开始自己用手写，因为我不会电脑啊，我这都是用写的，一直写了已经20几年了。当然，在我的记录里面，我们打印的这个智慧啊，我大概有最少有一万个智慧在我的脑筋里面，我都有记录。但是这一次我做了一个小字典啊，我就拿出了两千个智慧啊，还有差不多最少有8000个，我现在正在写，一直在写，我天天都在写。看我是想今年我把这个我所全部知道的教材，我这么我交给我的儿子，叫他去用就好了。我也老了。瓦利斯大哥，其实因为常年在外，所以也会接触到不同地方的打样嘛，哈。所以你自己去评估说，我们梅园的这个语言，然后跟不管是新竹，或者是桃园，或者是在宜兰，哈，还有包括宜兰大同南澳，哈，那差异性大概会是多大？其实应该说，如果说随便找一个梅园大概年纪跟我一样大的人的话，到比如说到苗栗、到尖石，或是到乌来复兴的话，假设我们坚持用梅园部落的语言习惯跟对方沟通的话，没有办法，没有办法听得懂，大概对方没办法听得懂，但只能用猜的，用猜的，对。那差异性真的差异蛮大的，所以那是因为我是从整个文化跟语言传承的高度来看这个事情的话，因为梅园有15里，有15里，还有15两，还有70、80年前，在那个惠州国小，我们就跟赛德克的人在一起生活，所以我们还会讲赛德克的话，这个达雅、斗达的、德鲁古的都有，所以按理说这个是一个祖先跟前辈留下来给我们很美丽的声音。但在这个整个行政框架底下，我们就背负了一个历史的哀愁。那传承上来讲的话，我们就很辛苦。因为看到这样的问题，我希望说能够把这个问题凸显出来，然后我们确实把这个事情把它理清楚。然后我们希望说能够为梅园部落未来语言的发展、族语发展跟传承上面能够开一扇门，这是我们最大的期待。开那一大那阿浪巴拉，等那海那。Berahu berkista aling daran, laki bayang ni, ni anak kucing berkis, anak bukan berkis ga, yang satu loh kah bay, mubui, kemayang kaya na itana kala ada.消亡是因为原住民族语言认证的条件让族语识字人才匮乏。来自美元部落的族人阿利德姆也在自学族语时发现到美元部落泰雅语的不同之处。我大概就从106年就自学，就自己看电脑，那之后就是去考中级，有过，对，然后一直到还是一直自学嘛，一到107年的时候就考那个中高级啊，在那个时候就是参加了那个
暨南大学的学习学分班20个学分，然后我大概是读了3个学期我就结束了，我也是第一届毕业生。好，然后那个时候的中高出来的话是好像是68分没有过哦，因为每一个分数每一个系项一定要过15分嘛，哦就没有过。然后第二次隔一年我又去考就有过，好像是91分还是93分忘了，哦是这样子。对，那高级的部分就是我从108年的时候就考了第一次高级，哦然后很困难，因为就是现在就是我读了这个书之后，我自己研读之后，我就发现到我们梅园的部落跟所谓的泽奥利泰雅语是很大的差别，好，然后就没有过，也是差大概11分，好，然后我去年又去考，我不知道，好像每次都是去考的时候好像很心里会有很大的负担，因为这是自己的语言，就变成就是一定要去认证来考验我，或者是用一些方法就是来认定我说主语的能力。翻阅历史，巴拉语言真正的源头是从梅园部落开始，但现行的主语考试制度却限缩了巴拉语言及人才的发展。现在最可怜的就是我梅园部落到底是属于宜兰泽奥利呢，还是泽奥利泰语？泽奥利泰雅语这个两个，比如说宜兰还有那个新竹，还有苗栗，其实他们真正的根就是梅园，就是梅园部落，所以有一点本末倒置，他们都有语别。为什么梅园部落没有语别？为了更显现出梅园部落语言的特别，阿力制作了一本区分宜兰泽奥利、泽奥利泰雅语和梅园部落巴拉语言的词汇教材。在这本书籍里，三种语言各有其独特的发音频调及族语拼音。我把它编成就是说，像狩猎这个地方，这个地方哈，这一篇这个地方这个这一行，它是泽奥利泰雅语的。那我用那个蓝笔写的地方。我用蓝笔写的地方，这个是宜兰泽奥利的，然后我用铅笔写，是梅园自己巴拉的话，我把它写下来，所以我这样子看，我就知道他们的差别会在哪里。阿力从自学出发研读属于自己的巴拉语言，他认为自学是一件孤单的事情，所以热爱族语文化的他也考取族语亲属保姆，从家庭开始教导自己的孙子巴拉语言。我在照顾的是我自己的孙子嘛，哈，那我在教的语言就是我自己的语言，就是梅园的语别。学习族语哈，我认为不可以自己学，自己学太孤单了，而且进步的太慢了。学族语应该是大家一起，哈，尤其部落的一起做。其实这个事情很快就推展。乐吉在这里，对，乐吉在这里，他知道，嘿嘿嘿。除了在钻研族语，阿力也以一己之力编辑出梅园部落巴拉语言的书籍和绘本教材，让后代的子孙能看见梅园部落巴拉语言的独特之处。这间琳琅满目的个人工作室是七老基老的外孙女大巴斯工作的地方。从小与曾祖母一起生活的她，认为族语是自然而然就会的语言。在大学的时候，就有发现到自己从小时候学会的族语不在族语认证的泰雅六大语言别内。身边的朋友有在考试，就说哎，可以去再去考族语认证还是什么，就只是为了想说想知道自己的能力。后来才发现哎，不对啊，怎么都没有我熟悉的那个语系，因为以前是考宜兰泽奥利，但是那时候国中考的时候，我就觉得有一点点不太一样，尤其在听题目啊，还有一些就是虽然有考过啦，但是我觉得我考的不是很好，因为太多不太一样的地方，对啊，让我就觉得哎，好像没有那种听到没有那种归属感。大巴斯也有一本外公七老基老编制的梅园巴拉语言的书籍，他目前还在搜寻用巴拉语言的词汇来代表属于自己的工作室名称。
就是也是纪念自己的生活，然后纪念自己一个里程碑，对，啊，又是跟妹妹一起合作的，所以我就觉得我们都觉得我们的家就是梅园嘛，对，所以我们会想从那边找一个名字给我们自己，代表我们这样子。Dabas 说自己虽然不会用族语流利的与长辈沟通，但比起跟自己年龄相仿的族人，他们回到部落是听不懂长辈说族语的，他却听得懂长辈用族语所说的一字一句。面临巴拉语言处于弱势的困境，年轻一代的他不忘母语的根，也想陪着下一代延续巴拉语言。对，因为我有还有一个小朋友，现在2岁多，快3岁。然后因为我现在是阿美族，但是他不太会说他们的母语，那我觉得我也是从小就是给阿公阿妈带，他们都会，然后再来就是我妈妈、我舅舅、我阿公都还在，他们也都会讲，我就会希望我的小朋友可以跟我一起学，我也想跟他一起重新学，对，然后那种感觉就很像，也不知道，就找回那种妈妈的那种怀抱的感觉，对啊，就而且听老人讲母语，我觉得很感动。梅园部落虽然处在台湾小小的一块区域，却需要被世界看到。希望外界能重视巴拉部落族人的声音，期望在大家的附振下凝聚巴拉语言，并且茁壮起来推展。目前你觉得会有希望吗？也是，其实也在跟。宜兰或整个有些泰雅族的一些学会的一些组织内部有没有去讨论过这样子的事情，该怎么样去处理？好，是的，因为在宜兰地区，宜兰族内的部落呢，像东部的花莲的泰鲁格族都叫他们布嘎拉，布嘎拉，那他们口传历史里面就是他们认为他们的祖先都是来自于巴拉，但什么时候迁过去，我们也并不可考。但是呢，那个时候所谓的巴拉不见得是在这个地方，应该是个祖先的概念吧。是。这几百年下来之后呢，我发现我们到壁后，到宜兰地区一些部落的时候，发现我们的语言习惯是蛮接近，当然有些用词是一定有差异嘛，几百年下来一定会有差异。但是呢，我们整个声音，我们整个声调尾音很接近。那后来宜兰主要类的。有些耆老跟一些牧师，他们都希望说，能够把巴阿拉原来梅园这个部落的语言传承啊，入列在整个那个族语附振的那个政策里面。是。那你期望说，政府可以怎么样做？比如说，也许阶段性的，啊，或者是泰雅族内部，至少在宜兰这边能够赶快再启动。实际上执行推动，就现在其实，这政府也有语发会，好，也是一个组织，附振的一个文化的一个组织。那妈妈这边有没有实际想说，我们赶快来做，要做什么，要做什么阶段开始要做？好，我觉得第一点就是我们因为我们梅园部落跟别的部落的大量的。这个语言有差异嘛？我当然刚才所谈的，我们是希望能够我们早乌里的跟伊朗的这个我们的整合起来统一。现在是有共识了哈，共识了。第一个，第二个，我觉得最重要的是要传承我们这个族语啊。其实政府今天的政策是都是摆在学校。我觉得这几十年来我自己有一个想法，我是希望政府以后对在这个族语的这个推展的这个过程当中，是我想最重要的是什么，这个现在的配套方式应该改变，不能集中全部在集中的学校，这个族语跟你讲最重要的是从家庭开始，因为现在大家都知道我们原住民这个家这个部落里面，我们的媳妇都是多元化，什么族都有，包括这个闽南人的客家人都有，所以我倒觉得最主要的要对展要落实这个族语
政府的这个政策，我跟你讲，第一个，家庭受教育要紧。我倒认为是不是从这个学校跟这个家庭跟社区开始，要怎么样的培养，叫这些家长能够对厨艺的这个推展有发生一个兴趣，这是非常重要。华裔斯大哥想请教一下，如果说现在泰雅族的六大语系好被翻转，我们说翻转，它可能就是文阿拉语系，把它变成一个整合啦，你觉得对部落来说会有多大的改变？我是认为，如果能够让部落里面的老人家，或是年轻的中年或是年轻的父母，认知到说，部落里面假设我们能够把语系独立出来，我们自己编的教材，然后同时未来官定的语言是属于我们自己把阿拉部落的情况之下的话，对，再加上这几年下来，很多耆老在文件站里面，然后我们常回来谈这个问题，我认为大家会对传承上来讲的话，他们会比较乐观一点，也同时能够去，群策群力了，因为我觉得这是个很美丽的声音。那在我自己经验就是，我在我的部落里面，因为我小时候我的祖语是跟老人家学，不是我父亲常年在外嘛，小的时候，那些老人家都走了，很多一些很艰深或者说很少用的时候，到现在记得很清楚。但是呢，我觉得空有这个热情，我们并没有为下一代去建立好更好的平台情况之下，我们传承是无望的。但是假设能够透过这样的机制，把巴拉语系独立抽离出来，自编教材，未来我们教孩子的语言，就是用我们巴拉部落的语言跟声音教给我们自己的孩子，继续把这个美丽的声音传给我们的孩子，让我们的孩子传给他们下一代，才不会断掉，才不会断掉。是，其实我们今天邀请妈妈，其实我自己是很觉得非常荣幸，因为妈妈在祖语教学年纪已经80岁，对不对？你还是部落的祖语老师，在学校的祖语老师，那自己也出版自己的部落的语言，我觉得这个都是一种行动力，就是说80岁的长辈，他看到语言这个部分的困境，他用他自身的行动力，一步一步一步去争取，然后去证明。我觉得这样子的精神其实很需要被大家知道的。所以我想，我们最后我们请我们的妈妈，就用阿拉的语言鼓励一下我们的年轻人，告诉我们的政府，希望政府有所作为，也听到你们阿拉的声音，好不好？아이라과라느끼시나아랑바알라루과라레라이카이나이다낙아랑바알라든나하이나브라후느끼시다아링라란라키바영이미아나구징느끼시아나쿠바느끼시가뉴사쿠로카하바이Mubui, gemayang kena itana kaba ala, nanu keloka, tekwa nak kena ita tenhana benkista, lu utuh kekayaanmu sama kini melahang tanan sehuga, taraja besia inapungi hangyang kena alang bala.Jangan su, anak musa sepunga miru ka sekengku ladai men sening miler seto cuma sebiru ka. Ini tahu ya makai. So ini sama ku sana sepungku kena tanya ka anak utuh buka kena hangyang na alang bala. Jangan su.Berkat alang alaru lelaiga ini berakan musa sepung, nanu ita sana pun dimbelang sehu. Kelahangi mecah, ane mecah kemalu sami alang ala. Noi men tuai mubui ku kaya nak nasi alang ala. Nanu sehu kelokah
哪里上面阿能巴的，欢迎妈妈。非常谢谢妈妈，非常谢谢瓦利斯大哥接受我们节目团队的专访。麻辣语言附赠需要各界的关注以及支持，感谢你的收看，我是比穗，我们下次再会。当然，我们在这里要很，不是说严重，很柔性的哈、哦，发声说，希望重视我们这次巴拉群的语言哈、哦。比如说宜兰，宜兰还有那个新竹，还有苗栗，其实他们真正的根就是梅园，就是梅园部落。希望可以用足语振兴的方式，慢慢找回以前那些记忆，可不可以再把大家聚集回来？这样，我就会希望。我的小朋友可以跟我一起学，我也想跟他一起重新学，对，然后那种感觉就很像，也不知道，就找回那种妈妈的那种怀抱的感觉。希望我们政府哈，对于我们这个梅园这个方言的这个，我们自己的这个方言的这个主语哈，我想能够在找物理的命题这一区块哈。能够也加入到我们这个梅园的语系里去，我们能够透过就是把主语啊正确的去规避之后，能够独立出一个一个系统，那我们希望早一点。